你敢有这种困扰？想要煮一顿烧烫烫的物件，互厝内底食，毋过洗菜串料，搁爱拼灶骹，一拼就是半点钟就过去啊！啊，你像阮翁，有当时迄碗底就放伫遐，有当时搁嫌灶骹臭油烟。后来我拢用这包新时代，毋免开火嘛，毋免顾炉，物件做好，这个底仔搁会使做碗。今仔日来做一项阮兜大人甲囡仔拢最爱的沙茶牛肉，牛肉片、青菜、甲豆油、米酒、甲沙茶酱拢甲掺入，摇摇的低泡5分钟就好。啊，你嘛会使放油吧哦。时间到，摕出来，左右两侧拢有防烫设计。了开底仔就会使食哦。有人会问讲，这个底仔敢有塑化剂？我甲你讲，你若信得过超商比泡便当，是安怎袂信过一个高温检验通过的底仔咧？我家己用这个新时代已经几多年啊，真正是新奇更方便。你搁想要看我比泡啥物表演，甲我讲，我来试看卖。